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咕噜哥的环球旅行日记。明天我和老于就出发了，然后今天就是仔细整理一下东西，确保上路上万无一失，然后把我摩托车拍摄的机位也都搞一下。这一次这个机位还是在这里啊，然后还是那根杆，然后后面这个机位我打算去掉了，因为我觉得用的视角不多，然后在后面我加装了2个，这个可以往后拍，拍一拍老于，拍拍队友。然后这个是往前面拍，比如说过泥路啊，就把这个转接到这儿。然后这一次我把所有的设备全都换成了狗8，之前全是狗7，因为狗8的话，它的连接稳定性要比狗7强太多了。这样的话，路途中它遥控器和它基本上不会丢失啊。所以这一次下血本全部升级狗8。然后这一次换了狗8之后，因为狗8的这个边盖它是就原带的，它是没办法边充电边用的，所以特意换了 U 篮子的这个，就换之后这个地方正好充电口就露出来了，在这个位置。除了这个之外，我还有这个，因为上一次不是把我那镜头给磕碎了嘛，就有点慌了。然后多多少少我寻思还是给它上一个保护壳，还有这个 U 篮的这个塑胶保护套，这样的话应该放在车身上的这个机位基本上问题就不大了。然后咱们现在就先调一下前面这个机位，调到一个比较合适的位置。我觉得前面这个现在差不多了啊，这个位置刚刚好，和去年也差不太多。现在我们就弄一下后面这个。刚刚忘记说了，后面这个我用的是这个 U 篮子的这个快拆，就这个地方可以很快拿下来，然后再转接到这个上面，所以他们2个并不费力啊，而且它这个是有磁铁的，比较结实。然后就这样放上去。现在我后边这个也装好了，然后我觉得位置也没毛病，这个地方有一点空隙，应该也不会磕得到，然后也不歪吧。然后我现在看好像不歪啊，我觉得这视角应该还不错，一会儿我们试一下。咱现在试一下这2个视角啊，看看拍的效果怎么样。刚才骑车的时候，我发现我这个车前面好像磨刹车片，就这样，好像蹭这个碟片啊。我觉得可能是上次跟老于他们出去骑，然后里边搞进泥了，就会滋啦滋啦响，就滋儿滋儿滋儿，就很烦。咱们现在去看一下。一到春天，这都拉着摩托来修了。看我们这天气好了，现在弯梁的都来换机油来了，是不是啊？看。听见了吗？这个响的不懂事啊。它是哪儿响呢？碟片、碟刹片。对，我就觉得是那儿响，好像是有石子儿了吧？碟刹片磨那个。对，是不把这玩意儿薅下来之后整一整呢？行，你看看。我看有一道印儿老深了，所以我就觉得我现在赶紧来看看。这里边卷进去东西磨。对，就有一道印儿特别深。刹车别响啊！他就骑那不好道，下雨天啥的，进去小石子。那有一天没走好道。对。不响了哈。妥。骑起来你根本听不着。对对对，就是噪音早就超过它多少倍。对，妥，搞定。就是有个小石子儿啥给磨着了。沙子了吧？对，就是进沙子啥的了，没啥事儿。刚才外面试了一下啊。就拍摄的机位也没什么太大问题了，然后剩下的就是我要带的一些东西，可能不会有详细的介绍，但会给大家看一下，有点多啊。然后现在整个桌子上也特别的乱。Mavic Air 2无人机 A73， 然后这是无人机电池。因为这次摩旅时间计划的比较长，所以带的东西比较多，我也就不介绍，到时候会有字幕唰过啊。
在基本上我3个箱子啊都已经装满了，然后这个里面东西稍微少一点。除了这些之外，我还有一个摄影背包。之后会把桌子上的一些东西，还剩的一些不多了，都放到这个摄影背包里面。这个摄影背包里面主要就是有硬盘啊、充电线啊、硬盘，基本上都是以硬盘和这个相机为主。这里边还有一台电脑，就这些东西。我觉得这些东西基本上就已经是彻底够用了啊，应该是没落下什么东西了。基本上我觉得能带都带了啊。OK， 那这个算是一个出发前整理的视频啊，然后明天我们就出发了。今天发视频啊，现在是4月4号，不知道你们什么时候能看得见啊？你们看到这个视频的时候，我肯定是已经出发了。祝我好运啊 ！OK， 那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结束。大家喜欢这视频，别忘了点关注。最后评论区置顶的我的衣服，大家可以去支持一下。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